大家好，我叫廖瑞章，目前是任教于嘉义大学美术系。那我主要的创作的材料是以陶土为主，我是做陶瓷雕塑。那很高兴这次能有机会来逢甲大学的艺术中心展览。那目前在这边展出的作品是以从2002年到今年2006年的作品为主，那大部分都是陶瓷雕塑的作品，总共展出的件数有33件，这一系列的作品都是以有机的形体就是自然界中的一些种子啦、蛹啦，或者是植物的造型这一类的东西来做表现。那最主要的目的是透过这一类有机形态的作品来找到一些对于生命的起源，还有生命它发展的过程，一直到它像生命它衰退啦、死亡这样一个过程的隐喻。所以那至于说作品的塑形方面，大部分的作品都是先有草图，那有一些部分的作品是利用像超现实主义的这种自动性技法，就是说边做然后边随着形体它自由的发展，在捏塑之间，然后再加上一些有趣的元素在上面。那至于作品的色彩方面，早期前几年的作品，大概2002到04年的作品，就是以黑色跟白色这种无彩色系列的作品为主。那这1-2年，慢慢的加上一些色彩，比如说棕色啦、绿色、黄色、蓝色这些色彩，最主要的目的是让颜色能够衬托出它的形体出来，因为白色跟黑色它是比较属于2个极端的色彩，放在一个作品上面，它比较没有办法呈现出一件作品它的生命力。那所以后来又慢慢的加上一些颜色在上面，希望说能够为整件作品的造型能够产生一些新的一些冲击出来，然后让观赏者能够从色彩还有造型还有它的肌理上面得到一些欣赏的时候得到一些灵感，这样子。从以陶土这个材料来做一些造型上的变化，或者是做实用器皿，或者是做容器这一类型的作品呢，在世界上全世界的陶艺界来讲都有人来制作。那我是以陶土来做雕塑用陶土这个材质来做3度空间的雕塑。那在这一方面来讲，它事实上是在2次世界大战之后才慢慢形成的一个对于陶土这样一个材料的运用的一种概念。所以虽然是用陶土这个很古老的素材，但是在表现上面完全就是跟雕塑的概念是一样的。所以作者在欣赏这一类型的作品的时候呢，可以用雕塑的观念雕塑的概念去欣赏作品倒不一定要去设限说这个东西是陶土做的虽然说它跟陶艺一样都是要经过高温的烧制，但是烧制的目的只是让作品能够定型作品能够搬运这样子所以我希望说陶土这样的一个材料，它能够在未来可以跟我的有机的形体啦这一类的议题可以发挥互相的能够融合在一块，尤其是土这种温润的材质，然后它事实上它是相当适合做这一类型的题材的表现。
这件作品是在2005年的时候所做的，它的题目叫做《黑色生机》，然后最主要的创作的动机是从豆荚这种自然界的植物里面引发出来的一个灵感。那它是在诉说一个植物它本身所拥有的生命力它就是它自己可以由自己的养分供给，然后慢慢的成长这样子。所以我在做的时候就是故意的在作品上面有前后都留有洞，然后让它中间我们看不到的地方能够产生一个往外扩张的力量。那上面各位所看到的这个肌理的处理的灵感是来自于那种经脉就是你看叶子啦，看那种枯树最清楚了就是它会有一些经脉在上面交错，所以我在处理肌理的时候是以那样的一个动机开始的。然后上面的白点是后来处理完之后点上去的，因为整件作品它的色系比较暗沉所以我希望说借由这个白色的点状的部分，让作品具有那种往外扩散的一个效果。现在所为您介绍的这件作品也是在2006年的时候所创作的，它的题目叫做枯树叶的枯那顾名思义它最主要的是在描绘一个自然界的东西，当它开始毁坏的时候它会开始产生一些变形比如说叶子它干枯的时候它会卷曲，那这作品就是在描述那种自然卷曲的一个过程就是从兴盛的绿叶子，然后一直到它干枯，那干枯的时候的一个样子，所以它的里面是中空的。那作品的外面的处理像它上面的这个线条的部分，就是在描绘那种经脉的肌理那颜色上面用深棕色来表现这种东西它干枯的那种感觉所以这件作品的颜色就用了类似这种深棕的颜色来表示说一个物体它开始在颓废，开始在进入那种毁坏的一个阶段的色彩这样子。各位所看到的这一件蓝色的作品，是在2006年的时候所做的创作，然后我把它取名叫做幽蓝，最主要就是它表面的颜色那是我的作品里面比较少去处理这一类的颜色。那最主要的用蓝色的原因是让它看起来比较具有神秘感。然后作品的表面作品表面的处理，各位看到有一些洞的处理它是在塑形的时候，当它还是很柔软的时候，那我们就把洞给贯穿了它是有让里面的空间跟外面的空间可以有一个互通那为什么要去处理这样的一个洞最主要的是让整件作品有那种柔软的感觉。那灵感就是来自于像马铃薯自然界的马铃薯这一类的果实那它当它要发芽的时候，当它里面有东西要长出来的时候，那它表面就会有一个芽苞这样子。
那整个造型呢，虽然说看起来不像是个马铃薯的样子，但是事实上它的精神就是从果实、植物的果实里面延伸出来的。为您所介绍的这2件作品，在后面的那一件叫做凸芽，然后前面这一件叫卷曲，都是以它的造型来命名的。那2件作品跟其他的作品比较大的不同的地方是，我在这个表面上面的一些肌理的处理啊，比如说前面这一件跟后面这一件中间有圆洞的部分哦，它开洞的方式跟其他作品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这个洞的意涵呢，就是除了说它造成内外空间互相的交流之外，最主要的是它是从人为的物件里面所引发出来的一个造型上的灵感哦，比如说我们去看那个人孔盖啊，那个地下水道的那个人孔盖，或者是一些工业的东西，工业文明上面的铝板那种穿洞的铝板啊，最主要的它的元素有2种，一个是人造的物件的元素，一个是自然界那种有机形体的肌理所创造出来的元素。那这种2种元素放在一块，是为了说让整个作品让作品它本身产生一些趣味性跟冲突性就是借由这样的一个在自然界里面不太可能存在的造型把它放在一块，让整个作品的视觉产生一个矛盾的感觉让观赏的人他能够进一步去思考说，有什么自然的东西跟人为的东西，我们要怎样子让它能够更和谐的，或者是更具有意义的，能够相处在一块，相融在一块这样。各位看到地上的这一件黑色跟白色涂一个舌头的这一件作品，是在2003年的时候所做的创作。这件作品我是在澳洲的墨尔本念书的时候所做的。那它的特色就是它的灵感也是来自于有机的物体这是我刚开始做这一系列有机物体的前几件作品。那它是由好几种有机的物件的形象所组成的那比如说它的造型像个蛹的造型但是它的白色的部分涂一个舌头的部分又像是像拔蚌它涂出那个象鼻子出来然后它的质感，它上面的线条就是像是叶子植物的经脉的线条，然后它的作品上面还有一些洞洞那洞洞是刻意所打上去的洞洞，也最主要的用意还是造成空间不是一个闭锁的空间，它以外的空间可以互通有无这样子，所以这件看起来